趁着太阳下山之前，我们到了 Huntsville 的这个地方，叫 Line Lookout。这地方去年来过，这地方景怎么样？看看这个红叶红的怎么样？替粉丝朋友们看看。现在就这么一情况，红的呢，我也不好说，反正就这样吧。水边这地方应该是出片的景，这也是一出片的地方，但是还不够特别红。整个俯视 Huntsville 的整个全镇、全部的社区，湖边的人家挺好。还是不够红是吧？那边红，那边。如果你想找一个离多伦多不远却能彻底放松的地方，来 Huntsville 吧。从市中心出发不到3个小时，就能进入被森林、湖泊和山丘包围的梦境。这里有阿冈昆公园的原始之美，也有小镇街角的艺术与咖啡香。无论是你徒步、划船、拍照，还是单纯的想发呆，都能在这里重新遇见自然，也遇见自己。Huntsville 没有城市的宣泄，却有生活最真实的温度。有人说这里是北方的小瑞士，但我觉得对当地人来说，它只是家。在 Huntsville， 世界慢下来，心也安静了。有些风景不是用来看，而是用来生活的。有人追逐远方，有人在小镇找到了自己。我觉得在 Huntsville， 每个平凡的日子都值得被热爱。幸福其实就在湖边多停留1分钟。这里是 Huntsville 最著名的制高点 Lines Lookout。 登上山顶，整个小镇和湖泊在脚下铺开。夏天的绿，秋天的红，冬天的雪，一年4季都在这里写下不同的诗篇。白墙红顶，碧水青山，像一幅会呼吸的画。站在这儿，我仿佛明白了，风景不在远方，而在你舍得停下脚步的地方。有人说 Lines Lookout 看的是风景，要我说看的是生活的温柔角度。 Yeah, see you again. Yeah. 从这里俯瞰整个小镇 Fairy Lake， 还有远处的群山。无论是晨雾初升还是夕阳落下，每一刻都美得让人舍不得眨眼。如果你只来 Huntsville 一次，一定要来这里，看看这座小镇最美的角度。忘了是谁说了这么一句话，有些地方不需要滤镜，只要站在风里就已经足够动人。不是所有的风景都要赶在路上，有时候最好的风景就在眼前。这座小小的观景台见证了多少情侣的约会，多少旅人的停留。 Lines Lookout 不只是一个景点，它更像是 Huntsville 送给生活的一份礼物。山不高，景很深，人不多，心很满。 A whisper hangs where the shadows play, the moon leans in, it won't look away. Your eyes a melody I can't ignore, soft like the tide, but pulling me to shore. Oh, the world fades, it turns to mist, caught in the moment, a fleeting twist, love in the quiet, where the heart speaks aloud. No need for a song,